他奶奶个臭鸡蛋的大个地铁大横北连续2次同归于尽。这里不确定有人缝合或结果突然顶出来了，个人定义猫师傅吓得平板插电掉了。第一次打比赛太紧张了，以为没了，没想到他也烧死了，没第一时间自救。想着起来拼枪的，没想到这老冯也不讲武的扔了客火。下一把熔度狗屎复活点，3个人抢一个地铁口，这么小一个房区，3个人，一个数码，一个9100双，观望2个冠军候选夹着我打，我怕被全家还在掐着呢，这老数码线按耐不住了，直接过来抓我，这个位置太尴尬了，想换个位置的，结果狗操的冯也还在追我，一梭子给我偷残了，脸上还有个数码要被夹成夹心饼干了。只能硬着头皮先打一个了，不然要被活活耗死。他奶奶个菠萝蜜的就差那一点点血，又是同归于尽，2个都到了，直接被别人螳螂捕蝉臭猫在后了。你猫师傅真没招了，太恶搞我了，我还是老老实实扶贫去吧。